恩怨居，君子报仇10年不晚。爱德华兹嘲讽东契奇。在刚刚结束的比赛里，森林狼以22分大胜湖人，取得系列赛1比0领先。而在本场比赛，爱德华兹面对东契奇投进1记3分球，做出手势嘲讽。毕竟在去年季后赛，爱德华兹被东契奇淘汰嘲讽。但你惹怒了东契奇，下一场比赛将会让你付出代价。如果不是本场比赛，除了东契奇之外的其他队友都手感同时不佳，我想这场比赛的结果或许就不是如此。但季后赛的好处就在于，它是以7局4胜的结果，足以让湖人犯错以及调整的空间。相信湖人最终4比2淘汰森林狼问题不大。你们觉得下一场比赛湖人会做出怎样的调整呢？评论区告诉我。